沈炼，下半辈子，我想用你这把伞，为你挡风遮雨，行吗？你这是要出什么幺蛾子呀？沈炼。 你这算是求婚吗？求婚可没那么容易。这样，你上来跟我打一次，如果你能赢了，我就答应你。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拿这个跟我打呀？啊？ 你以为你是黄飞鸿啊？对付你啊，这就够用了。好，咱说好了啊，我要是赢了你，你就嫁给我。等你赢了再说吧。 我愿意陪着你，陪你一辈子，直到你老的满脸皱纹，走不动道了，直到我老的满嘴的牙都掉了，吃不起药了。
愿意陪你一辈子，为你挡风遮雨。剩下的诗句可惜，让我们边走边忘记。四位就这样是吧？哎，对。哎，40块。哎，好嘞，正好。哎，以后再来啊。老板买单。要不要钱了？老板买单。买单，老板。哎，那个，我们就两碗面是吗？对对，就20块钱。哎，好，给。哎，好嘞，谢谢大厨帮你啊，慢点，慢点。钱都不要了，来，草莓味的。哎，好歹领个情嘛，我特意给你买的。我特意去隔壁那个大超市买的，花了我5块钱呢。谢谢。我不需要别人同情，你不用可怜我。同情？哎，是啊，那么年轻漂亮一姑娘，就为了一老头子在这儿独自伤心，挺让人同情的。青子，我跟你讲吧，郭东升他就是一糟老头子啊，他要钱没钱，要长相没长相。你呢，你要脸蛋有脸蛋，要身材也身材，只要你一笑，后边一堆人成群结队的追你。好了，哎，别，你别这样，青子，别伤心了，这人吧得往前看，郭东升就已经是过去式了。你就等着你的 Mr. Right 出现，只要他一出现，到时候你就会回想今天，你会觉得吧，太感谢老天爷了，还好那个时候把郭东升这老头子给嫁出去了，要不然你都没这机会，是不是？你去吧。喂，11点了，该睡觉了啊。你也该睡觉了，忙了一天了，累不累啊？我累。只要给你打电话，我浑身都是劲儿，就像打了鸡血一样。